第109集，脱身。杜曼雪自从给莫小鱼打了那个电话之后，莫小鱼啊，就好像是在世界上突然消失了一样，电话始终是无法接通的状态。事实上呢，他的手机在被带上车之后，就被搜出扔在了滚滚车流的马路上，早就被碾压成粉末了。而杜曼雪呢，甚至怀疑莫小鱼在苏菲那里，但是当他到了唐州大酒店找到苏菲之后，却发现莫小鱼并不在这里，而且苏菲说他上午就走了。杜曼雪回到家中，坐在家里的露台上，他现在不得不反思自己啊，或许自己应该信命啊，和自己好的每个男人都不会有好下场，这莫小鱼刚刚和自己有了那种关系，这么快就失踪了。于是他想到了报警，但是却不知道以什么身份去报警，就这么呆呆地等着。另一边，龙佑轩啊，很奇怪郎坚白怎么会到学校里来找自己，但是看到郎坚白很着急的样子，赶紧将其让到了自己的办公室。小轩啊，这次你一定要帮老师啊，也是帮你的师弟啊。老师，出什么事了？龙佑轩疑问道。莫小鱼和季可欣的关系你知道吧？刚刚季可欣给我打电话，说莫小鱼被绑架了，是穆英泽的人干的。在这之前发生过一些事儿，我想你可能不知道。郎坚白把季可欣告诉他的事儿又给龙佑轩陈述了一遍。还有这事儿？龙佑轩简直感到不可思议，怎么会有这么没脑子的人呢？穆英泽作为一个唐州市赫赫有名的商界精英，会做出这种事儿？现在不是讨论这事儿是不是真的，主要是怎么找回莫小鱼，这才是主要的。我知道你们家尤其是龙市长和莫英泽关系不错，能不能通融一下？郎坚白问道。老师，这事儿我会管的，您先回去吧，我这就找我哥，我去问问这事儿。莫英泽那里我也不太熟。龙佑轩说道。好好好，那我等你消息啊。郎坚白说道。送走了郎坚白，龙佑轩在办公室里待了一会儿，给龙顶天打了几个电话，但是都无人接听，于是关门准备去龙顶天的单位找他。但是到了市政府，被告知龙顶天今天没来上班，这让龙佑轩有种不祥的预感。那这些呢，都是发生在白天时，那个时候莫小鱼已经被绑在一个村子里了，而这些人还像是无头苍蝇似的到处乱找呢，一直到了天黑还是毫无结果。莫小鱼听着门外的声音渐渐走近，然后又打开了门，于是高高举起了那把椅子，单等着来人进屋了。果然那人推开了屋门，伸手够到了灯绳，拉开了灯。可就在这一瞬间，莫小鱼手里的椅子照准这小子的头，可劲儿砸了下去。那家伙还没看见光明呢，眼前一黑，又陷入黑暗了。按照常人的思路，这还不得赶紧跑？但是莫小鱼没有，因为他确实是饿了，所以捡起地上掉落的东西，用脚扶好了椅子，坐在椅子上开始吃东西了。吃饱了才能赶路啊，而且最为关键的是自己也不知道这是哪儿啊。吃完了东西，翻出那家伙的包，把自己的钱啊拿回来，又找出了他的手机，打开地图一定位，我去，离唐州市区40多公里，这怎么回去啊这个？于是他拨通了杜曼雪的电话。喂，杜姐，我莫小鱼啊。你这混蛋，你跑哪儿去了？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啊？你这个混蛋，你死外面吧你！杜曼雪一接到莫小鱼的电话，还没等莫小鱼说完，就破口大骂，还伴随着哭泣呢。不是，杜姐，你听我说完嘛！我被人绑了，我现在刚刚跑出来，现在这什么村啊？我把这个地图发给你啊，你过来接我一下吧。莫小鱼说道。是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杜曼雪一下子就惊呆了。莫小鱼被人绑架了。哎呀，现在我没时间跟你说太多哈，我这是拿的别人的电话，你快来接我哈，我把这个地图发给你。莫小鱼没跟杜曼雪多聊，
因为地上那小子随时可能会醒过来，自己最好是离开这里。可是还没等杜曼雪来接自己呢，莫小鱼又隐隐听到了面包车的声音。在这样的夜里，农村是很安静的，莫小鱼猜测可能是绑匪其他人来了。可是这个时候跑出去那已然是来不及了，于是赶紧跑到了院子里，以最快的速度打开了大门，然后藏到了院子的其他小屋里。刚刚藏好，这面包车啊就在门前刹住了。莫小鱼屏住呼吸，透过门板缝隙看着院子里的情况。混蛋，怎么也不关门啊，雷明山咒骂道。车上又换了两个人跟着来了，看来这家伙人手不少啊。妈的，等老子回去一个个让你们后悔惹了老子。莫小鱼在心里发着狠呢，但是却不敢弄出一点动静来，手里的匕首攥的都要出水了。雷明山看到屋门也开着，于是加快了脚步，可是进门一看，除了自己的一个人倒在了地上，莫小鱼踪影全无。大哥，人跑了。废话，我知道，我又不瞎。雷明山一脚踢开了椅子，翻过来被莫小鱼打翻的家伙连抽了几十个耳光，终于是打醒了。雷哥，你回来了。人呢？莫小鱼呢？去哪儿了？雷明山怒吼道。人什么人呢？但是话没说完呢，看到了地上的绳子，才明白大哥为什么这么生气了。莫小鱼呢？你怎么看的人？雷明山抬手又是一耳光问道。不是，我不知道啊，我出去买了点东西，回来一进门就被打晕了，可能跑了吧。妈的，一群饭桶。雷明山起身将坐着的椅子踢翻，吼道，还愣着干什么，追呀。于是灯灭了，门关了，车走了。莫小鱼等了一会儿，悄悄溜出了屋门，翻过了墙头，溜出了村子，但是却没有上马路。等到那几个人追不上自己，那肯定还会回来的。雷明山不会那么笨，这一次是莫小鱼侥幸。好在啊，这个时候的田地里还没有开始秋收，所以到处都是青纱帐，是莫小鱼绝好的隐藏地。他没有走多远，而是藏在了村口。他要在这里啊，等着杜曼雪呢。走远了也是白费劲儿。大哥，没有啊，我们来的时候也没看到人呢。这条道是回城唯一道路，他能去哪儿啊？雷明山想了想，坏了，那小子可能根本就没离开村子，可能还在村里呢。走走走，回去，就是把村里翻遍，也要给他把我找出来。原来这里是红毛家，他这儿熟，现在这小子不在这里。你们几个打着红毛的旗号去村里给我找人，帮着我们找，不限人数，今天晚上每人100，谁找到人给500。